这个世界上的婚姻有好的，有坏的，洛天然小姐，请问你愿意嫁给晋泽一先生，也有无像论我们富这贵样贫穷，有不保离质不弃期吗？的。我愿意。但和他相处的这一年时光真的很美好。喜欢吗？虽然，签一下婚前协议。不能向任何人泄露我们的契约婚姻。哦，是我偷来的。以后带你常来。我把这里都买下来了。你买下来送给我啊？这到底是什么偶像剧的剧情啊？也太浪漫了吧！滑个冰有那么难吗？我教你。你喜欢紫色，你喜欢下雨，你喜欢夏天，喜欢小狗胜过喜欢小猫，但是你怕黑。别怕，有我在。我以前觉得你傲慢任性，可现在只觉得你耀眼无比。是你让我知道什么是真正的快乐。我想你能一直在我身边。我都会一直陪着你，永远和你在一起。我喜欢你。天然，嫁给我吧。